我们做这个 YouTube 的话，它这个对那个音乐的版权要求很高。我们前期做的话，也不可能去外面买音乐啊。因为这个东西的话，首先是费用方面，第二的话，操作起来的话，大家会觉得很麻烦。它谷歌的话有提供的话，免费的音乐，那个让你下载。这里有一个音乐库、音频库，这些是免费音乐，你可以根据类别去直接下载的。这是音效。下载的话就直接这里用这个有个下载图标下载这个都是免费的。如果你为了更保险的话，在这里下的话也不需要提供的话，叫做音乐的出处的话，在这里选不需要注明出处，这个就属于完完全全的那些你想怎么用怎么用的音乐。不过说实话，这个音乐的话，不怎么好听，至少对我来讲不怎么好听。这里有很多，以前有朋友下载过，它这里的话，像这种不需要注明出处的有3000多条。反正的话，有空的话去听一听，然后的话可以插入到你那些相关的视频里面去。下载音乐就这样。